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是《沙利沃斯钻头画法篇》。那今天呢，所要教导各位的是，我们如何使用沙利沃斯呢，在 3D 里面绘制出钻头的形式出来。那这边呢，所教导的是近视画法，好，所以它呢是画起来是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形式出来。那我们一般看到这样的一个钻头呢，我们会想到我们大概是使用了扫出除料以及螺旋线把它画出来的。那今天呢不会用这种方式，那会使用了弯曲的指令呢来辅助这里。那这里你如果对弯曲的指令有兴趣的，你可以到弯曲的指令篇，那里都有详细的说明。好，以及说上一篇有介绍过钻头的入门介绍，如果你对于钻头还不是很了解的，你可以到钻头的认识入门篇，好，那边都有详细的解说。那这里我们要怎么把钻头画出来呢？好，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咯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先画出钻头的主体，我们先选择的前基准面，然后呢画出一个类似画面上这样的一个图形出来，好，有点类似火车头的形式，好，先把它画出来。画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来标注尺寸。那记得呢，从中心这里画出一条水平的中心线，因为等一下呢要用旋转填料来做出这样的一个特征出来。那前端呢标注60度，好，因为我们钻头呢前端都是以120度的形式呢来做一个钻孔的动作，那这边因为我们画出的是一半，所以说标注了120度。总长度呢这边给它的是120的尺寸，那这边就依照各位的需求呢去做调整。那这里所示范的钻头的尺寸呢是 Y10, 好，是 10mm 的，所以各位呢一样依照各位的需求去做调整就可以了。完草图之后呢，做旋转填料的动作，做出这样的特征出来。做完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前基准面的草图呢，哦，一样再进入草图做一个绘制。那这里呢先画出一条水平线以及一条弧形的，画完之后呢，我们选择一条线，好，是中心线，画一条垂直的中心线。那这个中心线先沿着这个弧形的，好，先让它做重合。那这里呢我们跟钻头的它的外径这边也做一个重合。那这里我们要给它标注一个尺寸，这里呢我假设给它一个40的一个尺寸。这个圆弧以及直线呢是做相切的动作，那这个圆弧的地方呢，我给它标注一个半径是 30mm 的。那这边一样依照各位的需求去调整它，有时候可能，哦，要大要小，那这边就让各位去参考。这条线呢我让它跟中心的距离呢是 2.5, 那这边都一样，哦，给各位参考，你可以去调整它。那记得这个圆弧的地方以及直线的地方的尾端呢，哦，尽可能的都是大于这个主体的，这样我们等一下在做扫出除料的时候比较不会有问题。好，那画完之后我们直接结束草图。我们要运用这个草图呢来做出了基准面，那我们选择了这条线以及点，好，就做出了这个基准面。画完之后我们一样进入这个草图画一个圆出来。那这个圆呢我们先画出来之后，圆跟这个点呢我们做一个重合。那圆心呢跟我们这条线也做重合，我们直接正视于它。圆心跟这条路径呢做重合或是贯穿都可以。哦，那这边我们做重合，重合完之后呢，圆的外径给它一个尺寸，这边假设给它一个 10mm 的尺寸，那这边呢一样依照各位的需求去调整它就可以了。画完之后呢，我们结束草图来看一下，这边我让基准面先隐藏起来。我们这里有两个草图，一个呢是路径，一个是端面。那这边我们要用扫出的除料，我们就直接进入扫出除料的特征，哦，选择了端面跟路径。好，选完之后，好，直接做扫出的动作，它就会把这个地方给除掉掉。那除掉完之后，另一边我们用近色的就可以了。那在近色之前呢，我们现在做一个倒角，好，做出这个地方的倒角。那这边呢，哦，就给它输入我们需要的尺寸，好，直接去设定它就可以。那这边哦，设定的尺寸呢，给各位做参考。那这边呢，有时候倒角太大，它可能会做不出来，我们就慢慢的去下修它。哦，那这边我给它的是 0.5 的倒角。哦，那这里呢我们做完之后呢，把这两个特征选举起来，扫出除料以及倒角。那我们呢选择近色，那近色的地方呢，我们的基准面这边把它打开来，选择的面呢是上基准面，选完之后我们直接按打勾，
我们就做出了这样一个形状出来。那这边记得把几何复制打勾哦，它才能做出来。做完之后呢，我们的主体就完成了。那大家呢就先尝试到这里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出钻头螺旋的地方。好，那就像前面所说的，螺旋的地方呢，我们这边不是使用螺旋线把它做出来的，而是使用弯曲指令。那这边弯曲的话，我们用两个方式可以进入。第一个呢，我们从上方列的插入的特征里面呢，就会看到弯曲指令，或者是我们从工具打开之后呢，里面的制定，制定点开来，我们会看到一个指令，指令里面呢有一个特征，我们在里面就会看到一个。这里有一个弯曲指令的图示，我们把它往上拉就能够新增它。好，那新增出来，我们就可以在特征列看到这个弯曲的指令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就直接进入这个画面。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先选择了这个主体，选完之后它就会，这里会有四个预设。那我们这一次呢要使用的是扭转，那我们就选择了扭转。那这边呢，我们扭转的地方有一部分呢是不需要去扭转的，我们这里呢是平面二。我们在平面2这里呢要输入尺寸，这边呢给它输入一个40的尺寸，那所以它这里到这里呢是不会做扭转的，所以我们扭转的地方呢就是修剪平面1到2这里。那这里呢我们就给它角度，那这边呢给它一个480度，我给各位看一下。那这里它预览呢，我们可以看出它大概会扭转出什么样的形式。那你如果觉得太多或太少呢，你在这边再去做增减的动作哦，那其实是非常方便的哦。那这边呢做完之后，我们直接按打勾，它就会把它做出来。好像这个样子，我们就做出钻头这个地方螺旋的地方。那这里如果你觉得说这个扭转的地方呢太少了哦，你可以再进入去做增加或减少的动作哦。那这边会比我们使用螺旋线而画出来呢会再更方便一点。好，毕竟螺旋线我们要输入的是两个参数，你要给它一个螺距或是高度或是距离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弯曲指令的话只需要输入角度 就可以了，所以是相当方便的。好，那这边让大家先去尝试一下咯。口渴了就来喝一杯吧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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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来呢，来介绍个延伸应用。那我们绘画了钻头的主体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运用这样的形式呢画出各种尺寸的钻头出来哦，像画面上看到这样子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只需要去调整它的尺寸，好，它的外径，以及说我们不需要扭转的地方的尺寸，好，以及我们在扭转的时候它的角度，好，像这几个，我们只要去调整这里呢，哦，就会相当方便的，在画的时候呢，就会非常的快速。哦，以及说有时候是平头钻，平头钻我们只要把前面做切掉，哦，也是非常轻松的。或者是说我们有一些比较大型的钻头，一样是用这种方式把它做出来。那这边扭转的角度呢就会变得比较小一点。那画完之后，我们在尾端呢再做一个伸长的动作，那这样也其实是蛮轻松的哦。还有像这种是中心钻，那中心钻的话哦，其实画法都一样，差别在于说我们在前端在画的时候呢，这边我们只需要画一半而已。这边呢，我大概示意一下给各位看一下，像这样子，我大概示意给各位看一下。那这里呢，一开始呢，我们先做出的是旋转，好，做出这样的一个外形出来。那一样，我们做出扫出的动作，把它这里除掉掉，给各位看一下，除掉的方向是这样。除掉完之后，我们再做近色。近色完之后呢，好，这边呢，另一边一样做近色。那这里呢是使用多本体的技术，在近色的时候呢是没有合并结果，所以它这里是两个实体。我们先做一边的扭转，这边先给它做一个扭转，那另一边呢我们要做的是不同方向的扭转，哦，像这样子，我们要注意这个斜角要是一样的。扭转完之后，两个再把它结合在一起。好，那这边还有一些细节呢，哦，就用多本体的方式把它处理掉，让它这边可以更完整一点。好，大致上就是这样画出了中心钻出来的。好，以及说这里呢会有扩孔钻以及阶梯钻，哦，一样都用这种形式做。那这里呢阶梯钻的话，哦，它螺旋形的呢一样就是用钢的，哦，扭转的指令呢就可以把它做出来。那这边我们就是设定它不扭转的地方呢是到哪里，哦，这样就可以做出这样的一个形式出来。好，那这里呢让大家去灵活的去运用它咯。最后呢来总结一下钻头的画法。那今天所介绍的呢是使用扭转的一个指令呢把它做出来的。那其实钻头的画法呢还是非常多元的。好，像是我们如果是使用的螺旋线也可以把它画出来的。那螺旋线的话它就要
哦，有的地方呢是使用了 3D 的草图呢去辅助它，把它做出尾端这边的收尾的地方，或者是呢用螺旋线里面呢有一个变化螺距，也可以做出这样的形式的。啊，那今天所介绍的呢是弯曲的指令，那这边呢就是会比较方便一点。哦，因为我们只需要设定角度呢，就可以把它这个扭转的地方呢给做出来，哦，是比较实用的地方啊，就给各位去尝试。那你如果有兴趣的，你可以也可以去尝试一下用螺旋线把它画出来。这里哦，刚刚也有介绍到运用到像是阶梯钻，哦，或者是大型的钻头、中心钻、平头钻或是扩孔钻等等的，哦，只要是钻头这样的形式呢，就可以做出来。哦，甚至有时候呢，我们的洗刀或者是螺旋形的螺丝工，我们也可以用这种形式把它做出来。哦，那就是哦，灵活运用它呢。哦，其实在这个地方呢，哦，画法都是类似的。哦，就看各位怎么去用它的。那今天的教学呢，就到这里为止了。我们就期待下一次的教学吧。拜拜。